爸，你在上面睡呢？昨天太热了，上来吹自然空调，太爽了，上面睡觉。我咋走到上面也躲不掉你扫地？你跑到耳朵更扫地来了我。快下来，感冒了呢，冷疼上面。舒服的很。阿爸，哦，这6点半不到7点你开始起来扫地，你太有精神了。没办法，我习惯了。我早上走到去把院子都扫掉、打扫掉，院子边干干净净的、整整齐齐的，这样多舒服呀！你看，你看，舒不舒服？舒服。以后刮个风给你去。刮风我再扫呀。太舒服了我洗个脸去，太瞌睡了。那进去睡吧。不睡了，今天吃个早餐，好几天没吃早餐了。阿伦，哦，今天太阳从西边出来了，是不是？啊，今天你和儿子早起来了，儿子6点半就起来了，你早起来就开始干院子里面干活。那他人嘞？他又进去睡觉去了。咦，我去叫他去。那我把菜炒菜去啊。房子做还不哄他的儿子吗？啊，来了嘛就给我抱着干活吧。我去把这个狗送撇2巴上去。这个人天不亮跑上来干啥来了也不知道。咦，哦，我来了。把没人聊还娃娃就房子闹去，你在这上跑上回来睡觉来了。没有，我昨天住到这的。胡说八道，你害怕我知道是不是？哪有这的？你起来，给我弄大瓜花个钱打架哦，你这强行开机。去。一大早起来，3个人这样子一块干活，吃个早饭，多开心！你看。你这些瓜都长到这个上面了，它不掉吗？它咱不掉呀？熟了也不掉吗？不掉。咦，都在这瓜熟了。你干啥来了？啊？你把生瓜拔上干啥呢？掉了。去，你这不是干这活的人，你赶快去。你反正咱就少吃一个瓜。你这个来了干啥来了？我把你拉上干啥来了？我睡觉了，你把我叫起来。去，给你妈妈做饭吃，你就是个做饭的材料。好。那不，熟了个瓜，你拿回去吃。把生瓜蛋给拔上来了。你咋在太阳底下做呢？我看你们俩在那儿干活呢，我在你们跟前这样做饭，挺开心。你看你还很惬意的很啊，生活过的，擦给你孙子和丫头是不是？就是。那就是进去，进去，自己干。干活了他还不愿意，所以瓜拔掉了。你把人家的瓜给拔掉了，生瓜蛋。爸爸，哦，我菜都切好了，你炒吧。炒就炒嘛，有啥大不了的？哎，这人家这些你别做坏了，你这个身体。咋样？你这样子儿子哪个地方脏的了？6点半起来开始收拾院子、做早餐、蒸馍馍、打架子。你把我儿子的瓜都摘掉了，你还孙子的瓜都摘掉了，瓜蛋子。孙子的。哎，给你补偿，给你自己炒菜，你再没干的了。咋样味道？好，好那味道。哎们多久了这样子没有吃过早饭啊？我起不来嘛。那就是懒，早上起不来。我们咱们一家3口时间长了这样子没做了。我们一家5口这一辈子能不能吃上早饭？我你夸张了，咋吃不上？人一老就想着孩子们孙子都一块坐下，在一个房子里面吃饭干啥都在一块儿。我现在才知道我妈妈的那个感觉是吧？感觉，她一直让我们去，让你们也去。感觉那时候剩我一个，那我一个人一力他撑跑死了。这等回来我们吃个早饭，吃1顿行了，不要吃多。可以吃多你天不回来的，就吃1顿就行了。好。就是。我们多的要求没有1个月1次。